嘿，各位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邓昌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做一个挑战。那这个挑战呢，就是我呢在这个礼拜跟同事拿了一包小鸡拉面。那我知道这个小鸡拉面呢，之前在 YouTube 上面有很多人就是来做一个挑战，我都觉得，哎，真的有这么辣吗？大家都吃到一个痛苦的那种表情出现。我同事呢，他也告诉我，他吃了一口，他就觉得他的喉咙都很痛。到底是真的假的？这一包面呢，它不是那个黑色那个很辣的版本，而且也不是另外一个红色的那个两倍辣的版本，这个是加起司的版本，这个看起来应该就没有这么辣了吧？那我今天就来尝试看看哦。你现在呢，就来煮它吧。看了一下它这个教学呢，它说要加这个600毫升的滚水，煮五分钟，要把那面条煮五分钟。煮好以后留8汤匙的水，其余的水倒出，将调味料开小火搅拌30秒关火，然后最后才加入调味粉包。好，那我们来煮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已经煮好了这个小鸡辣面啦。这一次呢，就是有准备这个零卡可乐，相信它应该可以帮我解辣。可是很多人都说可以喝鲜奶来解辣，但是我现在手边没有鲜奶，而且我喝鲜奶可能会拉肚子，所以我就用可乐代替。那我也准备了这个冰凉的气泡水啊，我们就开始吃吧。这个面看起来哦，因为我刚刚是已经把它汁全部都收干了，收干，然后这个是起司口味的，所以我刚刚加了起司粉下去，所以它现在变得有点格格的。那我来吃第一口喽，第一口好像感觉还好，没有很还好，没有很辣。再吃第二口，我来喽，来喽。好像真的有一点点辣哦，等一下，它那个辣是有点后劲的辣，刚刚第一口的时候没有这么辣，可是第二口就有一点啊，哇，它真的会辣哎，我真的没在开玩笑，真的冒汗，可是。这个辣是还可以接受的辣，就可能是点那个麻辣臭豆腐那种感觉。再吃一口，现在来有点母汤，我们现在来喝可乐好了。我平常呢是一个不太吃辣的人，它的那种辣是嘴巴那种会痛的辣，我开始流汗了，不行，真的没骗人，你看我的嘴巴好红，不行耶，我觉得这个吃完应该会受伤吧，它真的很辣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哦，真的好辣！我真的没在开玩笑的，我真的没有开玩笑。不行，这是太辣了，这真的太辣了。哦，你看我的汗，你们看我的汗，哦，是真的。不行，我吃不完，我吃不下了。啊，这个大家给我家人吃吃看。哎，这个还不是两倍辣的那一种哎，这个是起司的那个哎，真的没有在夸张哎。大家去开箱那个大王麻辣干面，真的是非常那个怎么吃啊？我手臂都是汗。啊，好了。
那我看这个，等一下就给大家都尝尝。那今天的影片呢，就到这里。这个不要轻易尝试，真的很辣哎、欸。这平常不吃辣的人真的不要尝试，但是如果你真的很会吃辣，但是又觉得那个大碗干面那个太辣，你可以试试看这个。它这个整个辣是辣从舌嘴唇，从嘴唇这里，然后辣到喉咙，然后现在好像有到胃这里，就有点热热的。哦，我天哪！不行不行不行！今天的这个挑战影片呢，就是吃辣，真的好辣哎、欸！怎么会这样啊？我以后可能也不会再买来吃了。哎、欸，不，这不是买的，这是跟同事拿的。那你喜欢？好，我已经语无伦次，我不知道该讲什么。好啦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呢，你可以帮我点个喜欢并且分享。那如果你想要持续追踪我更新的内容呢，你可以订阅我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